我不是死了吗？这是……难道这里是天堂？我、啊、靠！祖坟冒青烟啊！我重生了！你、啊、这一次付出代价！ 小李，通知公司管理层十点钟开会，再帮我打一份文件。好的，唐总。叶姨 <noise>，你突然着急公司上司开会干什么？哎呦，不吃要吧。 你先看看这个账本，公司最近的财务状况没得。你作为公司领导，就一点都不知情我最近忙于业务，没太关注公司的财务方可能是公司下面的人出现了工作失误。我看是有人中饱私囊吧。我已经查清楚了，有几笔资金去向不明。 你最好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。我会去调查清楚的。不过，现在不是追究谁责任的问题，而是应该先解决公司的资金问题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将全面接手公司的管理工作，任何部门都要先向我汇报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将全面接手公司的管理工作。 任何部门都要先向我汇报，你就专心去查那几个资金的事情。林念雨，你凭什么去没监管公司？别忘了，我也是公司的。就凭我是公司的创始人之一，而且我有证据表公司的财务问题。如果你不想把事情闹大，就乖乖配合。 嘿。Hey, 我倒是要看,看你能查出什韩总，你找我什么事？今天怎么有空来公司了？柳如烟，你别以为你跟欧阳锋那点破事我不知道。从今天开始。 你最好安静点，否则不让在这个公司待不下去。谭总，您可别血口喷人，我和欧阳总只是工作上的合作关系，您可别误会了。是吗？那我倒是要消息不灵，别把我逼急了，大、那、哥、个，我给你生个。谭总。 您这是在威胁我吗？我可不怕你。那就走着瞧。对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你的项目由我负责。这个项目要是用砸的，要、啊、我你。起。你好好工作。 峰哥，那个谭念一太过分了，他居然当众羞辱我，还说要接手公司，你可不能坐视不管呀！我能怎么办？他现在手里好像抓住了些把柄，我们不能轻举峰哥，我们不能就这么被他牵着鼻子走呀！他现在这么嚣张，必须得给他点颜色看。现在这么嚣张。 必须得给他以颜色看看，不然以后他更无法无天了。不能这么冒险，他现在有所防备，要是被他抓住把柄，该往。那我们就找机会再动手，总不能一直让他骑在我们头上。他不是要接手公司我们就让他在公司里丢进阳下，让股东们对他失望，到时候他自然就待不下去。这要怎么办？ 你有没有什么具体方案？别到时候又弄成沉船。我们可以在他负责的项目上做手脚，让项目出现重大问题，然后推在他身上。到时候股东们肯定会要求他引诱辞职，公司不就是我们的了吗？公司不就是我们的了吗？好，那就按你说的做。 不过你要小心点，别留下把柄。现在是非常时期，放心吧，分哥，我会处理好的。我做事你还不放心吗？天然你现在危险。知道了，分哥，你就等着看唐念一怎么出丑吧。小李<林>，有事儿。唐总。 我听说欧阳总和柳如烟在背后搞小动作，想在您负责的项目上做手脚，您要小心呀、啊。我早就料到他们会这么做，你帮我盯着他们，如果他们有什么动静，及时向我汇报。如果他们有什么动静，及时向我汇报。他们帮我打个欢，玉。<laughs> 好的，唐总。对了，这是项目的最新进展，我已经发在您邮箱了，您注意查看。行，我过会看。不过我们要加快进度了，争取提前完成项目，让那些想搞破坏的人无机可去他们就是想拖延我们一下，给你好的，唐总，我这就去安排。我已经和团队成员沟通好了，大家都在加班加点的工作。 一定能在规定时间内完成任务。好的，唐总，我这就去安排。我已经和团队成员沟通好了，大家都在加班加点的工作，一定能在规定时间内完成任务。一定能在规定时间内完成任务。很好，等项目完成了，给大家发奖金。谢谢唐总，我们会努力的。 欧阳峰，这个女人，你们以为我会坐以待毙？别人我这三击，我有好手老李。 唐总，现场已经正常运行，技术人员又仔细检查了一遍，目前没有问题。让大家每天上下班做检查加强安保。我们的汽车有什么？收到，唐总，我这就去安排。好了，你先出去，别再搞你。好的，好的。好的，唐总，那我先出去了。 韩念一，你别得意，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不是说万无一失吗？还是被你发现现在项目的正式进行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他怎么会这么警觉，我明明做很的很隐蔽，可能是他运气好，刚好发现了问题。这怎么办？ 这个项目顺利完成，我们就前功尽弃了。峰哥，我们还有最后一个方案，你回别墅，假装和谭念一示好，然后把这个放到红酒里，过不久他就会心跳加速，猝死，到时候公司就是我们的了。这会不会太残忍我和他在一起这么多年，峰哥，这是我们最后的机会了。如果不这么做，我们就彻底输了。 你想想，我们为了公司付出这么多，不能拱手相让。而且他要是活着，肯定会报复我们的。好、哦、吧，为了我们的未来。对、嗯。峰哥，我就知道你会做出正确选择。到时候我等你的好消息，等你成功了，我们就光明正大的在一起。等我消息，你也要小心点，别被人发现。放心吧，峰哥，我会处理好的。 你回去后一定要表现的自然一点，别让他起疑心。我知道，那我先走了，你先等我消息。念姨，这一杯酒，敬我们的过去和未来。你觉得能他、嗯、有未来？当然有未来，我们一起经历了那么多，肯定会。 希望如此吧，宁姨，快点酒喝了这酒味道还不错。哦，我忽然想起来，医生说我最近身体不太好，不能不去。要不这杯替我喝了吧？这怎么能替？ 怎么、嗯？难道不想跟我和解？还是说这杯酒是欠我的留下？还是说这杯酒是欠我的留下？会吗？既然不能喝，那就算了。这杯酒虽然是你敬我的。 那我还是喝吧，来，干杯！对我做什么？我什么都没有做啊，这酒。 是你自己倒的，也是你自己要喝的，这这不可能！欧阳峰，你真的以为你跟柳如烟的小把戏我都不知道吗？我早就料到你们会再次出手，上一世就是这样被你们害死，你们两个还真是没点心眼。上一世，你仲生，这都不重要了。没想到啊，这次中招的是你自己。 对如烟会的。对柳如烟，你觉得现在他还能救你吗？我已经安排好了一切，你们两个。喂，警察我要报警，这里有人杀瑞斯。 就在这，峰哥呢？柳如烟，你还不知道吧？欧阳锋已经被警察带走了，下一个就是你。胡说！我什么都没干，警察凭什么抓我？你别在这血口喷人，污蔑我！你还想起来？看你这个文件，你挪用公司资金，合谋欧阳峰，陷害我，一直在暗中搜集证据。证据？有什么证据？ 别以为随便说说就能把我怎么样！你好好看看，这是你勾结欧阳锋的转账证据。你以为自己做的天衣无缝，其实漏洞百出。这、这都是你伪造的，我不承认！柳如烟，你还在质疑？嗯、你以为你能把所有人都玩弄于股掌之间？你错，了，正义也许会迟到，但永远不会缺席。警察就在外面。 你跟警察走一趟吧，你应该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不，我不要坐牢，唐天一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鬼迷心窍，不该跟你作对，导致今日，何必当哥们。为了自己的一己私欲，不惜伤害别人，破坏别人家庭，现在后悔来不及了。柳如烟，你涉嫌挪用公司资金，谋害他人，跟我们走一趟。 樊念、啊、一，你不得好死，你会遭报应的。多行不义必自毙，这是你应得的。